今天安迪教大家韩式炸酱面。首先准备韩式炸酱面料理包，里面有韩国拉面、年糕、炸酱2包。热水煮滚，放入年糕煮熟后，年糕泡印用水备用，才不会粘在一起。另外煮水，加入调味包、炸酱包煮滚，放入年糕，加入韩式拉面一起煮，稍微搅拌，等酱汁收干。我会守着那份单纯，一直